本文作者伍国忠，著名中医师、作家，谁没有咳嗽过？咳嗽可大可小，轻微的感冒可能咳嗽，肺炎也可能咳嗽，有的是干咳，有的则会咳出痰液，有的甚至还会咳出血来，有的咳嗽持续一阵子自然就好了，而有的咳嗽则会折磨多少年。咳嗽是典型的肺系统疾病。清朝著名医家陈修元在《医学三字经》中指出，气上呛，咳嗽生肺如钟，壮则鸣；风寒入，外壮鸣；劳损积，内壮鸣。肺是脏腑之华盖，它就像一口钟，高高的盖着体的其他脏腑。钟可以从外面撞，也可以从里面撞。当外面的风寒侵袭肺脏时，这就好比从外面撞钟，会导致急性的咳嗽。这种咳嗽容易治，只要发汗，驱逐一下风寒就可以了。您可以刺激耳穴中的肺点，但最好的方法还是按止咳点。止咳点在手上，手掌上有一个，手背上与之对应的地方还有一个，脚上与手相对应的地方也可以找到咳嗽的高声点。一般的急性咳嗽，按压双手双脚的这几个点就可以了，5分钟见效。钟也可以从里面撞。当体脏腑一旦有病，就会有一股病气往上冲，侵袭肺脏，这就好比从里面撞钟，也会导致咳嗽。所以《黄帝内经》说，五脏六腑都会使咳嗽，但无论是哪种咳嗽，最终都与肺有关。比如肾消耗过度的，肾气不足，由此肾的病气会上冲至肺部，导致咳嗽，这叫肾咳；心火旺的，心的病气上冲肺部，这叫心咳；有大怒之下会咳嗽，这是肝气上冲肺脏，就叫肝咳了。这些咳嗽都与体质虚弱有关，而且往往是慢性的，如果光治肺，一般都不容易治好。对于这种咳嗽，按压止咳点当然重要，但还要配上耳穴，效果才更好。可以在耳朵上取肺、大肠、交感、肾上腺、枕等点，这是专门治肺止咳的，再加上脾、肾、肝等点，这是用来调节其他相关脏腑的。当然，您还可以加上足三里等穴，以增强体质。如果到了咳血的地步，还要加上鱼际穴及其在脚上的相应点。一般来说，急性的咳嗽，高声点会在少商、鱼际一带冒出来，而慢性的，与其他脏腑相关的咳嗽，高声点则出现于孔最、尺泽一带。另外，处在这条线中间的经渠、太渊，则可以通治各种咳嗽，不需要任何辩证。朋友们在咳嗽的时候可以自己试试，马上您就会折服于它们的巨大威力了。